欢迎回到我们的科普解析。今天我们要聊一个超级有趣，而且你每天绝对都会碰到，但80%从来没注意过的东西。对，就是你脚下的地板。这份资料揭示了一个很惊人的概念：地板的材质跟设计，其实就像物理学一样，无时无刻都在直接影响你每天的能量流动和财运。这真的不只是漂亮的问题而已，它其实是一门结合了环境心理学跟古老智慧的空间科学哦。准备好换个全新的视角来重新认识你的居家空间了吗？现在，我想请你跟着我做个动作，马上低头看看你的脚下。没错，就是现在哦。你看一下你正踩着什么材质，稍微感受一下它的温度。你知道吗？你每天踩着的这个表面，其实正在默默地左右着你的运势哦。这听起来可能有点不可思议，对吧？但根据我们今天要拆解的这篇风水文章，这绝对是个你不能忽视的关键。因为你想想看，你跟这个空间最直接、时间最长的物理接触，其实就是透过你的双脚啊。好，那我们今天的解析就会分成5个超实用的部分来带大家看懂。从脚下的风水概念开始，接着看材质跟五行的搭配，色彩的黄金法则，千万不能踩的地板禁忌，最后再教你怎么保养开运。马上开始吧。首先进入第一部分，脚下的风水，带你了解能量跟根基的起点。这篇文章里头讲得非常清楚哦，在风水学里面呢，地板代表的其实就是地。它绝对不只是一块让你走来走去的板子而已了，它象征的是一种稳定感、承载力，可以说是整个家的根基。你想象一下大树的树根，如果根不稳，树怎么长得好，对吧？地板的选择真的不光是为了好看，它是实体跟能量上的双重基石。我们从环境心理学的角度来看也完全合理啊。当你走在坚实平稳的材质上，大脑就会接收到安全的讯号。这种深层的心理安全感会直接联动到你做事的稳定度跟自信心，当然就会影响到你在事业跟财运上的发展了。根基稳不稳，真的全看这片地。接着我们来看第二部分，材质与五行，看看怎么把五行属性完美媒合到对的空间。说到这里，这份指南最让人惊艳的地方，就是它把听起来玄之又玄的五行，彻底解密成一套超级实用的空间科学。你看哦，木材保留了自然的温度，当然属木；瓷砖因为经过高温窑烤，带有土加金的特性。那大理石摸起来冰凉，纹理又是流动的，就是金生水。地毯温暖，还能蓄热，带有木跟火的性质。而水泥粉光呢，就是最纯粹的土。这其实清楚地告诉我们一个核心观念：这世界上根本没有绝对最好的材质，只有放对位置的材质啦。每种材质都有它独特的物理能量，我们的任务就是把这些能量放到对的房间里。我们直接来做个强烈的对比，你想象一下哦，光着脚踩在那个温温润润又有点弹性的木地板上，它那种代表东方生长活力的木能量，真的能在物理上舒缓你的神经。这拿来当做温馨卧室或是安静书房，简直是完美绝配。但反过来看，那种质地冷冽的大理石，带有代表财富跟理智的金与水能量，这种冰冷但质感超好的材质，能让人保持清醒，展现气场，放客厅或商业空间就超适合。可是你想想，如果你把这种冷硬活跃的大理石能量放进你需要放松睡觉的卧室里呢？哇，那跟身体需要休息的状态完全打架嘛，难怪会影响睡眠品质跟健康啊。好，看完了材质，我们进入第3部分，色彩搭配法则，看看颜色怎么形塑房间的能量场。这里有一个超级权威，你一定要记下来的古老室内设计法则，只有4个字：天清地浊。听起来文言文，对吧？但其实超直白的，它就在模仿大自然的规律啊。你看大自然里，天空是不是轻盈明亮的云朵？而脚下的泥土是不是深沉厚重的？所以啦，天花板的颜色一定要是轻盈明亮的，而地板的颜色必须相对深沉稳重。地板的颜色一定要比天花板深，不然你在视觉和心理上真的会有一种头重脚轻，整个空间好像随时要翻过去的压迫感。这可是完全符合人类大脑寻求安定的视觉规律哦。
我们来看看具体要怎么应用。如果你用深色的地板，像是深咖啡色啦、灰黑色这种，它可以帮你压住地气，把整个空间的视觉重心往下锚定，防止能量涣散。这超适合那种需要极度安定感或者是空间太大的房子。那如果你住的是小坪数公寓，那浅色地板，像是浅橡木色或是浅灰色，就是你的救星啦。它有光线反射的效果，能让空间视觉瞬间扩张，看起来宽敞又不压抑。那如果你真的有选择障碍怎么办？听我的，选中间色系的木纹或者是暖灰色，这绝对是不会干扰能量流动的最安全、最百搭选择。马上来到第4部分，地板风水禁忌。我们来快速扫雷，避开那些会破坏能量的地雷区。这3个超大地雷，你真的千万别踩。第一，高低不平的地板，这不用我多说了吧？除了现实中很容易摔跤之外，在无形中它会造成气场流动的阻碍。你住在里面，潜意识就会一直处在紧绷状态，生活当然容易起伏不定。第二个，大面积用那种超级花俏、图案超复杂的地板，说真的，光看就头晕了。在风水上，这会让空间里的气场大乱，让你没办法平静思考，超容易做出错误决定。第3点尤其重要哦，只要你发现地板裂开了、翘起来了，这在风水上可是象征地基不稳，甚至会破财的。物理上它藏污纳垢，心理上它是不断暗示你衰败，所以一定要立刻去修，绝对不能拖延。另外，这边资料里还特别警告了一个超关键也很具体的数字限制，3公分。没错，就是玄关跟客厅中间那个过门石或是门槛，高度绝对不能超过3公分。为什么规定得这么死？其实这逻辑很聪明哦。适当高度的门槛可以帮你挡掉外面带回来的灰尘、鞋底的脏东西，还有所谓的外在煞气，是个超棒的过渡区。但如果超过3公分，哇，那它就不只是个门槛了，它根本变成一道高墙，这会彻底挡住好的气流跟财气流入你的家里。你想想，气流都进不来了，运势当然就跟着停滞了。最后，我们来到第5部分，保养与开运，看看怎么透过日常维护来稳固我们的根基。风水这件事啊，其实不是穿潢完就没事了，它根本就是你每一天的生活习惯。这份超实用的保养清单，赶快记下来。每天扫地吸尘是一定要的，千万别让灰尘堆积，因为灰尘在科学上是过敏源，在风水上那可是停滞的负能量啊。如果你家是木地板，记得每3个月上一次蜡，这不只是保养，更是维持木头的生机跟光泽。地毯的话，每半年一定要深层清洁一次。还有一个大绝招，就是绝对要保持干燥，湿哒哒的雨伞、鞋子或是毛巾，千万别直接放在地上，不然滋生霉菌不说，你的财运也跟着受潮发霉了。保持清爽才是好气场的关键。所以说到底，选对材质，配对颜色，然后别去踩那些设计地雷，平时好好打扫，保持干燥，这其实就是帮你家打下最超强的根基了。俗话说万丈高楼平地起嘛，当你脚下这片地气场平顺又稳固了，你的身心状态绝对会跟着好起来，那运势当然也就跟着旺了。节目最后，我想再问你一次，现在再低头看一眼，你觉得你的地基够稳固吗？今天看完解析，不妨就去检视一下你的居住空间吧，说不定一个简单的修补或清洁，就能帮你的运势打下更强的基础哦。感谢你的收听与收看，我们下次解析再见喽。